脑梗别担心了，治疗脑梗的方法你要是不知道，你的损失就大了。如果你也有脑梗的问题啊，今天你就不要再担心了。这个视频呢，让我来告诉你简单实用有效中医的方法，可以调理改善你的脑梗问题，再不要大把大把的吃药花钱。许多的患者朋友坚持治疗都得到了不同程度的改善，有的朋友像肢体的麻木啊得到了缓解，有的呢像画圈腿跨栏手都逐渐的改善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从医40多年，也研究了很多调理患者身体的好方法，在发挥中西医结合各自的优势方面为患者排忧解难。不管你是中风还是偏瘫，还有口眼歪斜、语言不利等等这些症状，都有适合你的方法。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问题，可以和我来说一说你的情况，我会帮助你辨证分析。2023年中医治疗冠心病有好的方法。其实呢，解决冠心病不是很困难的事情，中医的疗效是很不错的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一直从事中医临床教学工作40余年，在这期间呢，帮助了很多的心脑血管疾病的患者，其中就包括脑梗啊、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冠心病这些朋友，帮助他们走出了痛苦，恢复了健康的生活。为帮助更多的患者朋友，我提出一个对心脑血管疾病的帮助计划，希望呢帮助到刷到这个视频的你，帮助你解决这些心脑血管疾病的问题。想要得到帮助的朋友呢，可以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点我的头像进来，打出我要帮助4个字，我来帮助你。一个小方子来防治冠心病，人人都能吃得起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如果你被冠心病所困扰了，一定要收藏起这个小方子，能够帮助你预防和缓解症状。用藏红花3到5根啊，生山楂15克，红景天15克，丹参15克。把山楂、红景天、丹参呀，用水煮了，用开水倒到杯子里边，把这个红花呢放到煮好的水里边，这样去代茶饮，坚持喝就可以起到活血通脉，对防止冠心病有不错的效果。大家记住了吗？一个方3味药，活血通络，防脑梗，赶走肢体的麻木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很多中老年的朋友患有心脑血管的疾病，出现了肢体的麻木、肌肉的酸困这样的情况，建议你呢看完这条视频肯定会有所收获的。大家先点亮小红心，接着往下听。中医认为啊，肌肉的酸困、肌肉的麻木大多数是因为你血管不通了，经络受阻导致的。如果你放任不管的话，会对你身体造成更大的伤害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小方子分享给大家。这个方就是出自清代名医王清任的黄芪赤峰汤，只有简单的3味药，不仅是消除麻木止疼，还能预防心梗脑梗，是不可多得的好方子。首先要说呢，就是黄芪，它是补气之长，能够益气固表。赤芍呢，具有着清热凉血、散瘀止痛的作用。最后就是那防风啊，祛风解表，胜湿止痛。防风称为风药之中的润剂，非常的柔和，祛湿不伤阴，特别难得。这3味药的配合有益气活血、缓解肢体麻木的作用，但是具体的用量呢，需要根据医生针对你的具体情况进行辨证，这样才能够达到理想的效果。一个方子化淤血、通血管，让你一身轻松。很多人都在尝试着简单的方子，不花太多的钱，不用到处去奔波。我之前呢也有患者用了这些方法，情况改善了很多。大家可以点一个小红心啊，防止这样的好方法溜走了，你找不到了。血瘀的患者呀，可以用下面这个方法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出自王清任的通窍活血汤，它具有着活血化瘀、消肿散结、通窍的作用。如果出现了血瘀的情况啊，用这个方效果非常的好，主要是治疗血瘀而引起来的头晕头痛，像出现高血压、脑梗后遗症出现的这些问题。这个方的组成是赤芍、川芎、桃仁、红枣、红花、老葱、鲜姜、麝香组成的。
所以你会发现我们厨房里有很多的宝贝，葱啊它专门是通头窍的，所以平时饮食上也要多吃点。心脑血管的疾病啊给人造成了很大的困苦，行动也不便，所以实在不愿意看到大家去到处奔波又花冤枉钱。在这里呢，我就把多年的临床经验呢给大家做科普，让你对中医中药有所了解，让你少花冤枉钱。但是大家也会发现啊，说很多方子的时候没有说具体的用量，那是因为啊每个人的情况不同，用量呢就不一样。你可以把你的具体情况发给我，我来给你辩证解决更适合你的方案。一味中药通血栓助长寿，成本几块钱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要想预防血栓的出现呀，中医呢有很多好的方法。今天呢给大家推荐一味中药，价格便宜，对于清除血栓效果是很不错的。它就是女贞子。女贞子是归肝肾两经，性凉，味甘苦。它具有着强筋健骨、密精壮阳、补益精血、长养精神这样的作用。现代研究也发现啊，女贞子所含的成分能够抗血管中的血栓形成。具体的方法用起来很简单，用女贞子放到砂锅里去煮水，可以少量的加一点蜂蜜进行调味，酸甜的，作为一天的饮料来喝，纯天然的。经常的饮用女贞子的水可以预防血栓的形成，通血栓助长寿。血栓对于人体的危害呢非常大，是引发各种疾病发生的罪魁祸首。生活中呢一定要特别重视它。如果你平时患有着高血压、高血脂这些心脑血管的疾病，更是要预防血栓的出现。坚持用女贞子的水去代茶饮，可以很好的预防血栓的出现。这个方呢虽然好，但是它简单呀，只能起到预防和辅助的作用。如果出现了血管的堵塞、血管的斑块这些症状了，一定要接受正规的治疗。也可以把你的具体情况跟我来说一说，我给你做一个全面的治疗方案。一味中药煮水喝，平稳降压，远离脑梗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今天呢给大家分享一味中药，可以平稳的降低血压，养护血管，预防脑梗。平时呢血压比较高的朋友可以试一试，这味药就是石斛。它是具有滋阴润燥、益胃生津、养阴清热的作用。现代中医认为呢，高血压一部分人是由于体内的阴阳平衡失调导致的，其中一种类型就是阴虚阳亢。那石斛呢可以调节这种脾胃的阴阳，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缓解这种情况，使身体处于一种平衡的状态，改善阴虚的问题。日常呢我们可以泡水，也可以把新鲜的拿到嘴里去嚼，你会嚼到一种甘甜的汁出来，把汁嚼尽了，最后把那个渣子呢吐掉，这样呢可以辅助降低我们的血压问题。这个方法呢适合于阴虚血稠的患者，记住了啊，阴虚就有热，如果是阳虚的患者是不适合的。什么是阴虚啊？手脚心热呀，口干啊，眼睛干，特别适合。尤其石斛呢还可以有明目的作用，它可以既降血压又可以预防脑梗。方法虽然好，大家千万别盲目的使错了，要想调理疾病呢还需要专业的医生指导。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困扰，可以把具体的情况发给我，我会根据你的情况告诉你适合的药物和方法。一张方子专治脑梗后遗症，解偏瘫，止口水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个可以治疗脑梗的方，大家可以先点赞收藏起来，以免呢视频丢失不见了。这个方对于痰湿瘀阻型的脑梗啊有很好的效果。这方中的药材呀并不多，有白术、茯苓、橘红、泽泻，还有佛手。这几味药呢，从白术说起啊，它是健脾益气的；茯苓健脾利湿，有利水的作用；橘红呢有化痰行气的作用；泽泻呢是很好的利水祛湿。最后一味佛手呢，它是疏肝理气而化痰的，这样的药物搭配到一起，起到的很好的化湿祛痰、息风通络、疏通血管的效果。我们说啊，脑梗后遗症里边有一个常见的症状，就是口水偏多。如果吐出舌来，舌苔是刚好白腻的，湿重
痰也多。除了用上面的这个方以外呢，我们再加一味佩兰，专门是治疗口水增多这一现象的。这里呢没有把用量告诉大家，是因为我们中医在诊疗的过程中呢讲的是辨证施治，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，痰多一点我们就把化痰的药加重一些，理气多一点比如说佛手多加一些。所以呢你如果也有脑梗后遗症的困扰，详细辨证给你一个合理的治疗方案。一张脑梗方改善后遗症，不看你的损失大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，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个方啊，就是黄芪桂枝五物汤。这五味药呢是黄芪桂枝芍药生姜大枣组成。为什么呢给大家分享这个方呢？有两个原因。第一呢，它在对症的情况下，这个方的药效是非常明显的。虽然呢它没有名贵的一些中药在里边，通过各自的配伍结合以后，起到调和营血、引药打表、宣通阳气。其次呢，这个方呢，它经济实惠，老百姓都用得起，而且它药效平稳、安全、有效。凡是属于像气虚、血滞、脑梗后遗症、肢体有麻木、疼痛，用这个方效果都特别的好。当然了，这个配伍呢是基础，要根据患者的具体的情况，需要辨证以后再加减，这样的疗效才更好。如果风邪比较重呢，就需要加防风，防风是风药之中的润剂，加上它可以祛风通络。血瘀比较重的话，加桃仁啊红花可以帮助活血通络。如果是下肢的疼痛，那就加上独活呀、牛膝、木瓜。治疗上肢的疼痛呢，就可以加像羌活呀、桑枝啊这些引经用药。治疗腰疼的时候，我们多加上像杜仲、川断、枸杞、桑寄生。总之啊，具体的用药加减或者是具体的剂量都需要结合患者的具体症状，根据发病的部位、时间、机理、患者感受到的程度进行调整。所以呢，切忌私自去用药。中医看病会结合患者的舌苔、生活习惯、发病的机理这些多方面情况综合考虑，讲究的是一人一方。如果你也有类似的病症，不知道这个方是不是适合你来用，可以把你的情况发给我，我会抽时间给你做回复的。一碗三通汤，除血瘀，通血管，预防脑梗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的这个方子就是用来调理脑梗、脑中风的最佳方剂——三通汤。听到它的名字呀，就可以想到它的作用肯定是有通的作用，而且是三通。哪三通呢？第一，通心血管；第二，通脑血管；第三，通全身的血管。首先，我们说一下它的组成啊。它是由丹参、川芎、葛根、桂枝、甘草、人参、麦冬、五味子、白术、茯苓这些组成，是我平时在方子里边特别常用的，每天一剂，七天是一个疗程。这个方呢厉害之处就在于它里面既包含着畅通脑血管的通脉饮，也有强壮心阳的桂枝甘草汤，大补心气的生脉饮，还有健脾第一药方四君子汤。这个古方啊，可以说是进行全身的一个综合调理的方法，它既能够预防脑梗，又能够治疗脑梗。中医呢，处方是需要辨证的，具体的剂量也要根据患者的体质综合判断。如果你也有心脑血管方面的疾病，可以把具体的情况发给我，我来综合为你辨证用药。三味药煮水喝，冠心病的患者一定要存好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今天呢，教大家一个小方子，有冠心病的朋友啊，一定要存好。不管是冠心病几年了，只要你出现有胸闷、气短、憋、喘、胸痛、浑身没有劲儿这样的症状，这个方呢都能帮助你改善。大家先点个小红心收藏起来，避免划走就找不到了。这个方子呢很简单，准备好太子参30克、丹参30克、原参10克，放在一起煮水喝。这个方呢是个基础方啊，也要因人而异，根据你的症状再进行加减，这样效果会更好。这三味药的组成呢，是更好的给你益气养阴、活血化瘀的作用。
你也可以做成像保健茶，长期的服用喝一段时间，能够帮助冠心病的患者呢改善这些不舒服的症状。如果你也有冠心病，没有得到有效的治疗，可以把你的情况告诉我，我来帮助你。废话少说，直接告诉你心脑血管病怎么治。等一等，不要划走，恭喜你刷到这条视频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从事临床工作40多年，在心梗、脑梗、高血压、血管堵塞这些方面有着丰富的经验。脑梗患者常见中老年人，治疗呢往往见效慢，医药的费用也支出大，所以啊，选用中医的方法，既经济又有疗效的中药处方，让大家少花钱少受罪，治好病。前几天呢，一位农村的患者大老远的跑来说找我来治病，是个脑梗后遗症很多年的患者。看诊的时候呢，右手就一直打着哆嗦，说话也直流口水。我根据他的情况呢给他处方，只服用了一个多月就能够在打电话视频的时候清晰的去说话了，手呢也就不再抖，患者高兴的不得了。如果你也有心梗、脑梗、血管堵塞的问题，都可以发送给我，我来帮你辩证分析。常喝这杯活血化瘀的水啊，可以疏通血管堵塞，是很管用的。我来教你方法啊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你是不是也有长期的顽固性的血管的斑块、血管的堵塞，还经常会出现胸闷、胸痛、心慌、心悸、气短、乏力、头晕、头痛这些症状，还总担心会不会心梗了、脑梗了？今天呢，教你的这个方法帮助你疏通血管。首先呢，是黄芪和分心木，吃核桃的时候攒起来，把它和黄芪一起煮水。平时呢，多煮一点，放在冰箱里边冻上它，用的时候比较方便。那另外两个是什么呢？建议大家用芹菜汁。芹菜汁呢，是用的西芹。每天早晨的时候趁着新鲜给它打成汁儿，里边再放上一点蜂蜜，这几物放起来既可以补气又可以化瘀。芹菜呢还有降压的作用，蜂蜜有通便的作用，特别适合大便干燥的这样的血管不通血脂高的朋友使用。你记住了吗？得了脑梗不想治了，怕拖累家人，别太悲观啊！脑梗后遗症是有办法的。有个粉丝呢给我留言说，她丈夫脑梗出院之后性情啊大变，不跟家里边人说话，药也不吃了，有几次呢还看见她半夜里边偷偷的哭。其实啊，像她丈夫这样的情况，40多岁正好是家里的顶梁柱，现在呢不但没有办法出去赚钱养家了，还得让年老的父母照顾她。患者除了自己身体的病痛，心理的压力她更大，更需要家人的理解和关心。脑梗呢虽然难治，但也并不是绝症。脑梗后遗症采取规范的中西医结合治疗啊，逐渐康复的例子是比比皆是。有的患者啊一开始也是偏瘫在床上，生活不能自理，但是坚持治疗以后呢，经过用药康复锻炼，肢体功能逐渐得到了很大程度的恢复。所以我想告诉广大的患者朋友，如果你的家人不幸也得了脑梗，哪怕是出现了偏瘫在床这样的严重的后遗症，你也不要灰心，他们比任何时候都需要家人的鼓励和支持。等过了这个坎儿，日子也会越来越好。有人才有家，只要一家人共同努力，总会好起来的。也希望呢，因为脑梗后遗症心灰意冷的患者啊，要打起精神来积极的治疗。对于你的家人来说，钱没了可以再挣，你万一有什么事儿，这个家就完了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大家呢有脑梗后遗症方面的问题都可以发给我，我会利用业余时间给大家一一解答。心慌气短，浑身都不舒服，原因在哪儿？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平时总觉得头晕脑胀，记忆力还差，胸闷气短，心慌，总是叹气，烦躁易怒，乏力，没有精神，眼睛还干涩，视力也下降了，遇事呢就爱紧张，整天的胡思乱想，失眠多梦，全身各种的不舒服。屏幕前的你是不是也有这种情况？经常呢怀疑自己得了什么大病了，去医院做了各种的检查，核磁、超声、心电，花了不少钱，却查不出什么问题来。
我在门诊上呢，也经常遇到这样的患者，大多数都是因为气血不足，还兼有肝气郁结这样情况。虽然问题比较多，但是治起来呢，其实并不难。缺血就补血，缺气就补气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问题，可以把你的具体情况啊编辑好了发给我，我来给你辨证，找到适合你的调理方法。把胆固醇降下来其实并不难。分享一个好消息啊，如果你想降低低密度脂蛋白，摆脱高脂血症的困扰，如果你也想和正常人一样早晨起来精神饱满，胆固醇不高，低密度脂蛋白也不高，不再受三高的困扰，那么让我来帮助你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临床工作40多年，帮助很多的高血脂症和高血压的患者恢复健康。为了帮助更多的低密度脂蛋白异常、颈动脉、斑块这样的患者恢复正常，那我启动低密度脂蛋白的拯救计划，帮助你解决高血脂的难题。一定不要单纯的靠一些小方法来维持，久拖不治，身体就会出现各种的并发症。想要参加的朋友啊，可以给我点个赞，把你的具体情况发送给我。无论你多大年龄，不想得心脑血管疾病啊，早晨空腹千万别喝这三种水。有人说50岁以后别喝这三种水，其实啊，任何年龄下，尤其是女同志，阳气不足，如果喝以下这三种水，对你的身体都没有好处。第一就是冰水，过低的温度会刺激胃肠道，降低消化系统的效率，增加疾病的风险。另外呢，低温导致了血管的收缩，血管的容积就减少，血液循环就要受到障碍，受到影响。第二，蜂蜜水，但是蜂蜜水它的糖分是很高的，如果早晨起来第一杯水你就喝蜂蜜水的话，就会使血液变得更加粘稠，蜂蜜还会刺激胃酸分泌，在空腹状态下反而会对胃内壁的健康不利。可以早晨起来第一杯喝清水，等一会儿再去饮用蜂蜜水。第三呢是淡盐水，如果你长期的去喝淡盐水的话，容易让一天的这个盐呢摄入就超标了，就会引发高血压和心脑血管疾病。另外早晨起来喝淡盐水，身体的高效率的吸收盐分了，就会导致身体渗透压失衡，容易出现像水肿这些状况。三种不能喝的水，那我们早晨起来喝什么呢？尤其是对于上了年岁50岁以上的人，早上起来空腹喝白开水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讲究一点的话，称为阴阳水，是一半开水一半凉白开，这样兑起来对肠道的适应比较舒服。合理的饮水啊，健康的生活，你的未来才能够幸福长寿。大家记住了吗？心脏不好啊，人容易老，一味中成药补心养心，人不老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有些人出现了气喘无力，稍微一活动就心慌心悸，而且容易受到惊吓，平时还容易出现失眠、多梦、健忘、五心烦热、口干等等这些现象。这种情况中医上说呢，如果心血亏虚了，那心神就会失养，从而就出现了心神不宁、失眠、多梦这些现象。你如果不重视的话，严重的疾病发生，比如说心绞痛、心律不齐、冠心病，这些都是由这些微小的症状开始的。今天呢，就分享给大家一个中成药，叫安神补心丸，可以起到养血安神、滋阴补血、心血亏虚、心神不宁的症状。它的药物组成是包括菟丝子、丹参、五味子、墨旱莲、女贞子、熟藤、地黄、珍珠母这些药物。这些药的组成呢，共同起到养心安神、滋阴补血的作用，非常适合心血不足、虚火内扰导致的心慌心悸、失眠多梦、五心烦热、头晕健忘这样的人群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如果你也有相关的问题可以发给我，我看到以后会回复给大家。爱吃以下这五样东西，小心你的血管被堵塞盯上了。这五种饮食啊，40岁以上的人一定要注意，尤其是第四种，很多疾病吃出来，这句话并不是空穴来风。以下这五种食物呢，大家尽量的要少吃或者不吃，这样呢可以降低心脑血管的发生风险。大家可以点个小红心，让更多有需要的人看到。
这第一啊，就是油炸食物。油炸食物呢，经过高温之后，很容易产生反式脂肪酸。经常的吃这些油炸的食物，就会引起动脉的硬化，导致血管的堵塞，增加了心脑血管疾病发生的风险。第二啊，就是腌制烧烤的食物，像咸菜呀、泡菜呀、腊肉啊、烧烤等等。这类食物呢，会增加血液的粘稠度，使血压升高，尤其是高血压的患者，尽量远离这些腌制的食物。第三呀，别从冰箱里边直接吃食物，本来有点脾胃的功能，如果长期吃冰凉的食物，消化不了了，经常吃不消化的食物，对身体的负担，对你的血管也是压力很大的。第四类呢，就是甜食，如果你长期的高糖饮食，就会造成身体里面糖分和脂肪的堆积，诱发多种心脑血管的疾病。第五呢，就是长期过量的饮酒，酒精的摄入过量也会损伤心脑血管。希望大家记住，立夏养生重在养心，长寿这六点一定不可少。第一呢，就要养心气，因为心气虚呢，会影响心脏的功能，要么一动就气喘、心慌、乏力。用下面的方法，每天用西洋参5克、黄芪10克、五味子5克，把它放一起呢，煮水喝。第二要注意养心阳，因为心阳虚出现心慌、气短、自汗，每天呢，用桂枝10克、甘草5克煮水喝，当茶饮。第三，养心阴，因为心阴如果虚的话，就会出现失眠、多梦、五心烦热这些现象。养心阴的方法呢，建议用太子参30克、麦冬20克、五味子20克煮水喝，用这样的方法可以养心阴。或者呢，你在煮粥的时候放山药啊、百合这些可以滋阴的食物来调补。第四呢，就要养心血。养心血呢，就要记住了，不要让自己的汗出得过多，立夏之后就不可以出太多的汗，以免影响心血生长。那养心血呢，我们可以用著名的炙甘草汤来既补心阴血，又能够振奋心阳。第五呢，要适当的增加一些豆类食品的摄入，比如立夏之后雨水比较多，湿气比较重，像豆类的食品，它具有着健脾和胃、益气除湿的作用。第六啊，千万不可以吃过寒凉的食品，比如说各种冷饮、冰激凌、凉拌的蔬菜，夏天的时候经常的吃冰镇的这些啤酒，那过冷的食品会造成人体的阳气的损伤。中医说春夏养阳就是这个道理。腰腿疼痛不用怕，试试这个方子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中老年朋友呢，千万别急着划走，看完这个视频啊，你一定会有所收获。很多人呢，到了中年就容易有心脑血管的疾病，同时还会出现有腰椎间盘的突出。有句话叫正气不突出，腰椎间盘突出，腰腿的疼痛同时还发凉，屁股都是凉的，又酸又麻，这些情况你有没有？那今天呢，就教大家一个缓解这些麻木疼痛的好办法，自己在家里就能做。大家先点亮小红心啊，接着听我往下说。在厨房里呢，你会找到这些东西，像姜、红糖、花椒，还有呢大葱，把它们放在一起，给它捣碎了，然后呢放一个能专治腰腿痛的，我常常在方子里边用到以后呢，腰腿疼痛就得到了缓解。这就是杜仲，每天用上30克，用水煮了，加上我们刚才那个佐料再煮一下，味道也去掉了一些药味，喝起来呢既可以有温经散寒的作用，同时呢还有补肝肾强筋骨，把腰腿痛给解决了。这样呢，血流通畅以后，百病不生。大家看完呢，觉得如果有用的话，你试完了有效，一定在评论区里告诉我们你的回复，更激励我每天给大家分享便宜又好用的小方法。茄子皮配什么？降血脂、降胆固醇。
求不来的宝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茄子呢是常见的食材，而且做法呢很多种。你在吃茄子的时候是否会扔掉那个茄子皮呢？其实茄子皮呢是极具营养价值的。如果你也有高血脂、高胆固醇、动脉硬化，先别着急啊，今天给你分享一个小方法。这个方呢出自明代的医学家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。这方记载啊，茄子皮是性凉的，它具有叫清热凉血、消肿止痛的功效。如果内服的时候呢，它具有着改善微循环、明显的活血通脉的功效。那茄子皮单煮它挺难吃的，我们配上一点红糖，甚至你还可以加一点姜，就去掉了茄子皮的寒凉，平衡了这个寒热，吸收的会更好，有益于益气、补血、健脾、暖胃、活血化瘀的作用。具体的方法呢，可以用茄子皮120克，加入适量的红糖或者搁一点姜，倒入沸水中煮10分钟，代茶饮。对于防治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动脉硬化、保护心血管有很好的帮助。中医说要辨证论治啊，一定要因人而异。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困扰，可以把你的检查报告或者病情告诉我，我来给你制定最适合的健康方案。预防心脑血管疾病，中医有话说。告诉你一个喜讯啊，刷到这条视频，心脑血管疾病的朋友啊，不要再害怕了。我是首都医科大学赵宇浩教授，从事中医临床工作40余年，对于心脑血管的疾病治疗呢，有着丰富的临床经验。今天入驻平台就是要告诉大家，如果你有冠心病、动脉粥样硬化、斑块、血管狭窄、高血压、血管堵塞这些问题，如果在当地没有得到专业的治疗，现在不需要千里迢迢的进京来求医了。你可以把你的问题和检查报告整理好发给我，我会根据你的情况给你做出专业的解答，制定出最优的健康方案。预防脑梗，记住这几个原则可以救你一命。大家好，我是赵宇浩教授。今天呢，总结我们健康指南的几句话，对于养血管防脑梗是非常有用的。这第一呀，还是老生常谈的管住嘴。这里面包括两个方面，第一呢，就是要喝，每天每人至少要喝1500到2000毫升的水。有的人喝水没有味儿，那我们可以在水里面呢加一些像玫瑰花啊、菊花啊这样的一些调节水的味道，也要让你保证每天的喝水量。这第二方面呢就是吃，吃什么和不吃什么，吃有益于身体健康的营养物质，什么有对于身体健康的营养有好处的，特别是改善心脑血管、避免心脑血管发生的这些食物要吃够，要补充好营养。那另外呢，影响到心脑血管疾病，比如说像这些含糖分比较多呀、奶油啊、脂肪啊比较多的这些呢，就一定要少吃。所以要控制住嘴，管好嘴，这样才能保证我们身体里边血中的胆固醇的含量呢要降低，降低血脂的含量，预防脑梗死，预防心脑血管的发生。从健康指南上我们知道，无论任何疾病呢，我们都要保证身体健康的前提就是保证充足的睡眠。睡眠呢可以给我们恢复身体的能量和体力，这也是预防心脑血管发生的一个重要方面，你记住了吗？